这就是某些人的2、3、5、6、7、8标。哟，给你爸吃素，你自己吃肉啊？这样，你爸吃这么肥，你却吃这么瘦，那么瘦的，难道不靠牙齿吗？啃个排骨。年纪这么大了，排骨能啃得动吗？吃根烟。你个大孝子，你对你爸什么态度呀？那吃吧，别管了。来，大家快看，这个人这么大一肚子菜，居然给他爸吃白饭。